是为了耶稣而来的。阿门。也邀请楼下的朋友跟旁边的人说，今天是为了耶稣而来的。阿门。今天在讲道之后有安静默想祷告的时间，我们会拿麦克风到中间来。如果你需要我为你祷告，你可以把你的右手放在肩膀上。到时候我会说，如果你需要传道为你祷告，你就可以把右手放在肩膀上。但是我怕到时候你不知道怎么放，所以我们现在先来练习一下。所以你准备好你的右手提起来，放在肩膀上。对，如果放在这边很难的人，的确需要练习一下。所以到时候如果说你如果需要祷告，你把右手放在肩膀上，没有强迫的，是自愿的这样。那预备好聆听神的话了吗？阿门。我感觉很久没有向你们讲道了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怀念或期待？你问旁边的人，对他说：“你有期待吗？”雅各书4章2节，你们得不到，是因为你们不求。渴慕是非常重要的。上个月我们已经学到，复活的耶稣只会向那些深深渴慕他、想要强留他的人显现。如果我们爱慕耶稣，那么耶稣才会觉得他在我们心中是值得的。大家还记得吗？另外，我们也谈到了思想的力量。我们的思想就是我们这个人所要到达与经历之处。我们怎样思想，我们就成为怎样的人；我们怎样思想，我们就会说出怎样的话；我们怎样思想，我们的未来就会有什么结果。我们怎么样思想，我们在意念中向神发出的祷告就是这样。今天我们要把这些领受作为根基，进一步进入神话语更深的地方。如果你预备好，就跟旁边的人提醒，你要预备好聆听神的话语。母亲节的礼拜，我们认识的天父如同母亲一样的形象。我们谈到创世纪6章5到6节这样说，我们一起读预备来。耶和华见人在地上罪恶很大，终日所思想的尽都是恶的。耶和华就后悔造人在地上，心中忧伤。那个时候我们了解到后悔这个字是翻译上的错误。这段经文的意思是说，当神的儿女犯罪，神的心是非常难过、遗憾，又感到被伤害。如今我们更进一步来看，神到底在伤心什么呢？经文说，耶和华见人在地上罪恶很大，终日所思想尽都是恶。耶和华伤心的是什么？是这个，是人终日所思想的尽都是恶。他们没有做什么，他们只是想，他们没有做，他们只是想而已。有些人不明白思想的重要，他们认为那只是想想。但是这里很明确告诉我们，思想很重要，想象力是真的。如果想象力不是真的，神就不会把思想上的邪恶算作人们的罪恶。如果想象力不是真的，那么耶稣就不会说，凡看见妇女就动淫念的，这人心里已经与他犯奸淫了。但现在有人也是看见弟兄就动淫念，也有可能现在已经非常丰富了。所以如果想象力可以犯罪，那么想象力就不是虚构、虚无缥缈的事。所有在你心中的想法，脑中所有的画面都可以是真的。我们一起说，想象力是真的。如果想象力是真的，那么神希望我们在亲近他的时候使用想象力吗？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。如果神希望我们这样做，我们就应该做；如果神不希望我们这样做，我们就不要做。很多基督徒很奇怪，他们知道神希望他们那样做，却没有全心全意去做。例如诗篇说：“你们当向圣所举手称颂耶和华。”结果礼拜的时候唱歌，诗会说：“我们一起举起手来唱。”结果有些人就是不举手，他们的手也没什么问题啊。他们打飞鼠的时候手灵活的很啊，他们去夜市打地鼠的时候，哇，输人输兵啊。
但是敬拜的时候要举手举不起来。他们得到属灵的50间了，跟旁边的人说：“你没有属灵的50间。”所以神要我们怎么做，我们就全心全力那样做。回到原来的问题，神希望我们用想象力去亲近他，与他互动。母亲节主日那天，我们有看见神颁布10诫之前，这样对以色列百姓说：“我向埃及人所行的事，你们都看见，且看见我如鹰将你们背在翅膀上带来归我。”如果神不希望我们发挥想象力，就不会告诉你要把它想象成老鹰的。神希望你想象他正在背着你，天天背负我们重担的主，就是拯救我们的神，是应当称颂的。神希望你想象着他正在抱着你，你们自从生下就某某宝宝，自从出胎便某某怀揣，直到你们年老，我仍这样；直到你们发白，我仍怀揣。我已照做，也必保抱；我必怀抱，也必拯救。母亲节那一天，我们透过许多的经文，知道神会背着我们，抱着我们。他像老鹰一样，会放我们在他肩膀上，也会在我们软弱的时候藏我们在他翅膀印下。他会把我们放在膝盖上面抖抖抖，逗我们笑，也会在我们亲近他的时候从宝座上站起来。这一切怎么发生的？要发生在你的想象力中。想象力是真的，不是虚构的。神正在热切地邀请你使用想象力来亲近他。很多人无法感受到神就在他的身边，因此神赏赐了丰富的想象力给我们，作为极美的礼物。神这样做，想要为了让我们能够真实的在想象力中与他会面。我们都很熟悉耶利米书1章5节这样说，我们一起读，预备来。我为将你造在爱中，我以小生你，你为出胎，我以分别圣神，我以爱你做列国的先知。你看见了吗？就在你还没有发生在母亲子宫里的时候，你已经存在，因为神已经想到你，晓得你。可见的神也有丰富的想象力。你是神按着自己的形象按样式造的，所以你当然也有想象力啊。此外，神说你未出母胎，我已分别你为圣。这里有一个未出母胎的出，中文的出有分成出来或是出去，对吗？出来跟出去意思不一样。你们知道这里是说你未出母胎是出来还是出去吗？出来表示说你现在跟他没有在同一个地方，你叫他出来。出去表示你跟他现在在同一个地方，你叫他出去。所以这一个字，你未出母胎是出来还是出去？我们是民主国家，所以应该投票的，对，好，不要开玩笑。所以这个地方是出去。出去，答案是出去。神的意思是说，你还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，他跟你在一起。所以你还没出去以前，我跟你在一起。他抱着你长大，在子宫里的时候，你的五官、四肢和每一个器官慢慢的成熟，这一切过程他都有参与。他想要你知道，无论你到哪里去，即使是无法让人想象的地方，他还是与你同在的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既然我们知道想象力是真的，也知道经文神已经要我们这样子想象他，那么我们可以怎么进行呢？是不是我们随便想象都可以？我们可以想象神有一个大屁股，对，可以想象你所讨厌的人天天踩到大便，这样可以吗？当然不是。所以我们用想象力来亲近神的时候，必须有圣经的根据，这样比较安全。有圣经的根据，什么是符合圣经的想象力呢？请看大卫所写的诗这样说：耶和华我的力量啊，我爱你。我们接着念，对来。耶和华是我的眼视，我的山寨，我的救主，我的神，我的磐石，我所靠的，他是我的盾牌，是拯救我脚，是我的
颗石头、一座山、一个盾牌，或是一个被踩在脚下的高台，真的可以这样吗？可以吗？当然可以，也当然不行，因为只有一种人可以。大卫说：“耶和华我的力量啊，我爱你。”换句话说，只有一种人可以合宜的想象神，就是那些深深爱神、渴慕神的人。这样的人，无论他看见什么，发生了什么，他都会想到神。这样的人是合神心意的。因此，如果我们爱神、渴慕神，我们就可以在想象力中专注于神，然后受到保护，而不是随便的想象。接下来，我们要学习安静，才能让想象力活跃，并且容许神参与在想象力中。我们的思想常常混乱无比，嘈杂无章。事实上，现在我虽然看不到你们的脑袋，但是这是科学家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就是你们现在每个人脑袋都混乱无比，然后嘈杂无章，不是我说的，科学家说。所以你必须安静下来，神才有空间运行在你的想象力里面。有一种很安静的技巧，很好的安静技巧是调整呼吸。当你慢慢的吸气的时候，你想象你自己把圣灵吸进来；当你吐气的时候，你想象把自己的重担和污秽吐出去。想象，你要想象吸进来，然后吐出去。呼吸的时候，用想象力把神吸进来。这个不是一种异端，这也不是新世纪的冥想方式，这是圣经的方式。因为圣灵的灵这个字，无论是希伯来文或希腊文，都跟风还有气息是同一个字。因此，我们被允许想象圣灵同在的感觉跟呼吸一样，很靠近，也被允许用专注呼吸来开始一段亲近圣灵的旅程。当你慢慢呼吸一段时间的时候，你可以在心里使用耶稣祷文。耶稣祷文起源于耶稣所提到一个税吏的祷告。那个税吏远远站着，连举目望天也不敢，只捶着胸说：“神啊，开恩可怜我这个罪人。”因此，耶稣祷文通常很简单，祷告词就只有“主耶稣，怜悯我”，这样子，这样祷告。当你吸气的时候，你可以在心里说“主耶稣”；当你吐气的时候，你在心里说“怜悯我”。甚至你可以开始发展这个耶稣祷文，你可能会说：“主耶稣，帮助我；主耶稣，拥抱我；主耶稣，赦免我；主耶稣，保护我。”或更进阶，你会说：“主耶稣，我爱慕你；主耶稣，我需要你；主耶稣，我寻求你；主耶稣，我跟随你。”就在我们借着呼吸，还有耶稣祷文的帮助，来进入安静之后，我们可以默想一些跟信仰有关的画面。例如，你可以在想象力中看见一个十字架，专注在那个上面；或是你可以看着这一盆水，你来想象，来记得你曾经有受洗过，你有新的身份在；或是你可以默想一些圣经故事，你可以想象自己跟耶稣一起走在水面上，或是与门徒一起将饼和鱼分给那5000人，那个嗷嗷待哺的群众。当然，你更可以进入经文里面来默想。今天我们看的是诗篇139篇，这是一篇非常适合操练想象力的诗。一开始经文说：“耶和华，你已经鉴察我，认识我。”认识这个字在旧约圣经中很重要，它表示很亲密的认识。创世纪4章1节，圣经描述亚当和夏娃同房，夏娃就怀孕了。事实上，原文是说亚当和夏娃认识，然后夏娃就怀孕了。所以你看见，当诗人说：“耶和华，你已经认识我”，这是一个非常亲密的认识。认识这个字在诗篇139篇出现好多次。第2节，我坐下，我起来，你都晓得。
这个晓得在原文里面也是认识同一个字。第4节，耶和华，我舌头上的话里没有一句不知道的。这个知道在原文里面也是同一个字，也是认识。简单来说，诗人感觉到神很亲密的想要认识他，包含神正看着他所做的每一个动作，神也聆听他所说的每一句话。其实我有一个困扰，那就是无论我去哪里做什么，总是觉得有人在看着我。我走路在路上，明明就没有人认识我，但是我觉得怎么每个人都在看我走路的姿势帅不帅。后来我有读心理学，课本告诉我说，有时候青少年会有假想观众的问题，就是明明没有人在看他，他仍然觉得自己随时都在舞台上。所以青少年会在课堂上化妆，其实根本没有人在看。青少年会在洗手台的镜子前面摸头发，其实根本没有人在意他的发型。原来我的成长卡在青少年没有上来，这种假想观众的问题真的太困扰我了。有一天我祷告说：“天父啊，可以挪去我生命中这种假想观众的问题吗？我很痛苦哎。”你们猜神怎么回应？神对我说：“我的孩子，你没有假想观众的问题，因为你真的有观众。你的观众就是我，我无时无刻都在看着你，聆听着你，我在乎你的程度就是这样。因此，你可以想象神正在看着你，聆听着你吗？诗人说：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按手在我身上。我若升到天上，你在那里；我若在阴间下榻，你也在那里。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，飞到海极居住，就是在那里，你的手也必引导我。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。诗人不只知道自己有一个真实的观众，就是神，他更知道神随时随地都与他同在，会按手在他身上，会引导他，会用右手扶持他。怎么可能可以感受到呢？可以的，因为这全部发生在想象力当中。诗人不只想象看见自己现在的样子，他也看见神在过去每一天都与他同在，甚至当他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，神就与他同在了。我们来念这个经文，预备来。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，在苦冬中你已覆庇我。我为真实的体质，你的眼早已看见了。还在肚子里的时候，已经有神的同在了。另外，诗人每一天可以感觉到神对他说话。很多人听不见神的声音，因为他们不知道神讲话的方式。于是诗人他介绍了神主要说话的方式，就是这个：神啊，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，其数何等众多，我若数点，比海沙更多。神怎么说话呢？透过意念，而且这个意念比肯定的沙滩的沙还要多。意念发生在哪里呢？在我们的脑子里，也就是在想象力里面。亲近神的时候，你会看到画面吗？你会听到声音吗？你会感觉神的触摸吗？你会进入神同在的温暖吗？会。如果你愿意使用神所赐给你的想象力来亲近他，如果你说我愿意啊，那要怎么开始呢？答案就是开始按照神的话语来想象吧。想象神在抱着你，牵引着你。想象神背你在他的肩膀上，带你去到一片青草地，如同诗篇23篇所说的：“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”弟兄姐妹，当你闭上眼睛的时候，可以看见一大片草原吗？可以的，对吗？但就算没有看见，你也可以想象一个像是青青草原的那个草原，不是吗？你可以想象一个。诗篇139篇的结论很吸引人。诗人说：“神啊，求你鉴察我，知道我的心思，试炼我，知道我的意念，看在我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，引导我走永生的道路。”以前我不喜欢这个结论，因为这句话好像描述神像是宇宙的警察，整天在检查我心思意念有没有什么坏东西。看在我里面有什么恶行没有啊？感觉有一点恐怖。
但是就在我认识恶行这个字的原文之后，我的想法改变了。恶行在原文的发音是雅斯比，我们一起说雅斯比。听到雅斯比，你会想到什么？没有错，就是几年前台湾很流行一个祷告词，叫做雅比斯的祷告。雅比斯的祷告记载在历代志上第4章，我们一起念，预备来。雅比斯求告自己的手机，愿你赐予我，我将我亲近，常与我同在，保佑我不遭患难，受艰苦，就因但是就是在这个很有名的祷告词之前，圣经这样子介绍雅比斯，雅比斯比他众弟兄更尊贵，他母亲给他起名叫雅比斯，意思说我生他甚是痛苦。请听，如果我用原文发音来念这段话，会是这样：雅比斯比他众弟兄更尊贵，他母亲给他起名叫雅比斯，意思说我生他甚是雅斯比。雅比斯的名字是母亲取的，母亲怀他的时候非常痛苦，所以这个母亲为自己的孩子取名叫雅比斯，也就是不要痛苦的意思，不要痛苦。母亲在受苦以后，刻意为自己的孩子祝福，将痛苦，也就是雅斯比，改变了排列的方式，变成不要痛苦，就是雅比斯。许多语言在排列字母的改变以后，那些字成为相反的意思。雅比斯和雅斯比就是这样的意思。所以我们现在明白了，诗人说：“神啊，求你鉴察我知道我的心思，试炼我知道我的意念，看在我里面有什么雅斯比没有。”这个字不是恶行，不是，这个字是痛苦。求你来看我里面有什么痛苦没有。弟兄姐妹，如果神容许诗人邀请他自己来查看诗人里面的痛苦，原因是什么？因为每一个痛苦如果没有被认真的看，就不会得到医治。我再说一次，每一个痛苦如果没有被人认真的看，就不会得到医治。很多人会说：“我不要看我的痛苦，我要忘记它。”就好像癌症病人说：“我里面有一个肿瘤，我不要用电脑断层看见它，也不要开刀治疗，我要忘记它。”你知道这样行不通？这个痛苦不仅不会被忘记，还会越来越严重。当你用想象力这样亲近神，然后祷告说：“神啊，看在我里面有什么痛苦没有？”那个时候，神会引导你回到你受苦的那一刻，透过悔改和饶恕，你会重新得到自由。那如果你不愿意面对那个痛苦，神也不会勉强你。这个时候，你会感觉到那些痛苦似乎根本没发生过。只不过神的同在也不会发生，为什么？因为神就在你痛苦之处要医治你，就在你埋葬痛苦的同时，你也将神埋葬了。你看起来没发生过什么事，你不会哭，你没有眼泪，你很坚强，你很正常，但是你失去了神的同在，也失去了与神一起流眼泪，一起得到安慰的机会。弟兄姐妹，你会愿意在想象力中与神相遇，甚至让他带领你到你的痛苦之处来退愈，进而得到医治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现在我们就可以立刻开始。怎么样开始呢？就让我们先进去那一大片青草地吧。你预备好了吗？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我们一起来默想，来祷告。你可以闭上你的眼睛，跟着这个音乐。你可以先从呼吸开始。常常我们的呼吸很浅，我们很快的吸进来，很快的吐出去。但现在有一点点的时间，你可以深深的吸一口气进来，然后慢慢的吐一口气出去。当你
吸的时候，不要把肩膀耸起来，你把肩膀放松，然后吸气。你发现你的肩膀酸酸的，因为神在提醒你，不要把工作取代你与我的关系。你太累了，不要找理由说你一定要这样子才能过活。神说，你的食物在乎我，你的生命在乎我。你深深的吸进来，你有很深的渴慕。当你吸进来的时候，你说主耶稣；当你吐出去的时候，你说怜悯我。主耶稣，怜悯我。主耶稣，赦免我。主耶稣，抱着我。主耶稣，牵着我。主耶稣，我爱你。主耶稣，我跟随你。在安静当中，你看到一个青草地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到可安歇的水边。你会看见一个青草地，在上面是不是有一些羊？你看到这一片草地，你有没有看到你在哪里呢？有看到你吗？圣经说，我们是属于神的百姓，是他草场上的羊。所以你可以想象自己是一只羊。你有看到你自己怎么样在那个青草地上吗？我看到一些羊，你脚很酸，但是你不敢躺着。你总觉得神要你做很多事情，你不知道神什么时候可以让你休息了。或许神在对你说，现在是休息的时候。我看到有一些羊，你躺着的时候，你把自己缩起来，你缩成一团，因为有一些东西你不想被别人看到，你不想被别人看到你自己真实的样子。我看到有些羊，你自己一个人在一边，另外有好多羊都在另外一边。其实你想加入他们，你想加入他们，但是你放不下你的面子，你也觉得他们不喜欢你。耶稣说不是这样子的，我要为你摆设宴席，你跟他们在同一个桌子上吃饭。有一些人，你的画面里面只有一只羊，就是你自己。神在对你说，他想要常常有跟你这样的时间。他在问你为什么？为什么每次来教会才打开圣经呢？不要再这样子了，可以每天都打开圣经，因为我想要有你有这样的时间。不要每一次圣经带来带去，打开的时候就是来教会的时候，回到家里就丢着了。
他好想对你说话。我看到有一些羊，他们在笑，因为你觉得来到教会的时候只能这样笑，可是你不敢让人家知道你不想笑。神说没有关系，没有人规定来教会一定要笑。你很忧伤没有关系，因为忧伤的人就是我想亲近的人。你里面有些问题没有关系，因为那些问题你为他痛悔，我就被这个痛悔所吸引。这些都比你戴着一个面具来这边笑更好。有一些羊，你自己在找草，你在找草吃。你觉得，除非自己很认真的去找草吃，不然你就不会吃饱；除非自己很认真的去寻找水源，不然你就不会喝足。神说不是这样，我有预备，我有预备。但是你为什么自己凿一个池子是会漏水的，你却不要我这个池子是不会漏水的呢？对，你会自己找草吃，你会自己喝足，你会满足于现在。但是神说，这些东西没有办法完成我给你的梦想，因为我给你的梦想很大，需要很大的能力，需要圣灵的恩膏。如果你靠着这样以前的装备、跟你的知识、跟你的方式，是不可能达到的。你一直是自己来找草吃，那现在可以容许你的牧者喂养草给你吗？当你看见你自己，或许你看见许多的羊，你跟别人的关系，我想让你认真的看耶稣在哪里。耶稣在哪里？你在想象力中，我跟你保证，你如果用经文的想象，是安全的。圣经告诉我们说，神像老鹰把你背在肩膀上。有的人，你都看地上，你一直在看地上。神说，你需要到更高的地方，看得更远。有些弟兄姐妹，你看你当下你走不过去了，因为太辛苦了，太没有盼望了，没有看到什么机会。神说，如果我把你背起来，你可以看到一点点未来的盼望，你就能够有勇气继续往前走了。神说，自从你生下就蒙我宝宝，自从你出胎，出母亲的胎，便蒙我怀揣。怀揣就是神把你放在他大腿跟肚子中间凸出来的骨头上面，他要把你抱在那边，他要喂养你，他要怀抱。神说你到海极去居住，你展开清晨的翅膀，就是在那里，我的右手还会扶持你。你看见神的右手牵住你的左手吗？有一些人，神用右手牵着你的左手，神的左手把我往前指，说我们去那边，我们去那边休息一下。弟兄姐妹，有一些人你很久没有休息在神的同在里，你都休息在你的枕头山。神说，就是在那里，我也与你同在。神说，圣徒躺在床上欢呼，诗篇149篇5节，圣徒躺在床上欢呼。当你睡觉的时候，不要闭着眼睛就睡着了，你要来思想我，你要来跟我讲话，你要来听我讲话。有些人说神啊，我根本听不到你讲话。神说，我用意念跟你讲话，就是你会想到一句话，那就是我跟你说的。我对你的意念好像垦丁海边的沙那么多，好像那么多，我一直在跟你讲话。
有些人你在妈妈的肚子里面，你知道你没有被欢迎，因为你妈妈想要生一个男的，但是你是女的，或是你妈妈想要生一个女的，但是你是男的。神说别人不欢迎你，但是我欢迎你，我跟你在那里。你没有出去母胎的时候，我把自己包围在你身上。你来到这个世上不是一个意外，是我特别设计的，因为我的世界有你才更美好，我所创造的世界有你才会更美好，所以我选择创造你。我感觉到有一些人，你被别人伤害了。诗人说：“神啊，求你鉴察我，知道我的心思，试验我，知道我的意念，看在我里面有什么痛苦没有？你有一个痛苦在哪？神说：要不要试试看？把那个痛苦用想象力交在十字架上。我的儿子耶稣基督为你死。”是为了让你可以把这个痛苦放在十字架上的。如果你说我与神很远，因为我做很多没有办法挽回的错事，神说没有什么罪是我没有办法赦免的。我们若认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实是公义的，必要赦免我们的罪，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。你要把你这个罪恶也放在十字架上，让耶稣来担当你的重担。所以你有可能现在你在青草地上，但现在你有可能在十字架之下，因为你看见一个十字架，你要把别人对你的冒犯跟给你的痛苦放在十字架上，你也要把你自己的罪也放在十字架上，然后让神的平安跟医治留在你心里。你说怎么样达到呢？呼吸就可以了。呼吸就可以，神就在这个地方。我们在有限的时间里面会为一些人祷告，那我可能不一定为每一个人祷告，所以如果你愿意，你可能把你的右手放在肩膀上。每一个人他看见那一个不好的糖果纸，都会不想打开那个糖果。但是你知道那个糖果是你的，所以你就要去把它打开。我感觉耶稣在说，有时候外面看起来不是那么美好，甚至别人也都跟你说，对啊，情况就是这样子，真的是不好，真的是没什么机会。但是耶稣有说，他的预备里面总是会有一个美好的。如果我们能够有勇气去打开它，或许我们就可以很快来看见它美好的东西。如果我们觉得那个很脏、很不好的糖果纸很不好，我们就去找许许多多的更美的纸、更美好的玻璃纸来把它包起来，来让别人没有发现那个糖果纸不好，那么我们就很难去发现里面那个最美的东西。我觉得神在对你说：你不要害怕，你不要害怕，你不要害怕，你不要惧怕，因为我与你同在；你不要惊慌，因为我是你的神。我要保护你，我要搭救你，我用我公义的右手支持你。
山，那个汗衫已经湿透了，因为他努力的在工作。我觉得神在说，他喜欢这个男人这样工作。我觉得神喜欢他所创造的男人工作，负责任，为自己的家庭，为自己的妻子，为自己的儿女工作。我觉得神要兴起在这个时代许多的男人来工作，也影响别的男人做一个负责任的男人。我觉得那个汗衫湿透了以后，那个男人会把那件衣服脱下来，他露出他的肌肉线条，哇，好像健美先生。神在说，他希望他的教会有这样的男人，他觉得男人工作不够，他觉得男人要兴起，带领整个教会往前进，是充满力量的教会，能够征战的教会，刚强的教会，不是整天在那边扭扭捏捏，前进又倒退的教会。我觉得神说，你如果愿意的话，让我这样使用，兴起这时代，许多的男人带领许多的人进到神的殿，更新他的教会，强壮他的教会。虽然你脱去了那个汗衫，露出了那个肌肉，感觉有一点野蛮，但是神说他要这样的气氛在教会里面。他心目中的教会不再是那扭扭捏捏、软弱、肮脏，没有办法改变世界的教会。我祷告神可以这样使用，来兴起神家，成为刚强、健康的家。阿门。如果你还需要祷告的话，我很欢迎你在礼拜结束以后，我们再一起来祷告。我会在诗篇23篇念完以后，来作为今天讲道跟默想的结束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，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。你的杖，你的竿，都安慰我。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宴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